也又快过年，至今还没有赚到钱。每月工资就那么一点，还是留给房东的钱。我的人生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却从未改变。唯一改变的是多了一张有皱纹的脸，想体面回家过年，可现实却偏偏不如愿。今年总体都不太好赚钱，所以今年过年寒酸也是情有可原。明年努力把钱赚，咸鱼翻身我总有这一天。